我重生了，重生在我与宁国侯世子成亲当晚。姐姐，如霜清白已毁，但是姐姐和世子的名声不能毁，不如赐一根白绫给妹妹吧。我愿一死，以保两家的名声。妹妹这般为我考虑，真是让姐姐感动。来人，送如霜姑娘回将军府，带上3尺白绫。姐姐，你说什么？沈如姐，你怎么能如此狠心？这事是我的错，是我喝醉了，把如霜当成了你，才圆了房。世子，今日是你我大婚，你不进新房洞房，却能走到偏僻的客房与如霜圆房。我那是醉了。宁国侯府规矩森严，难不成外男可以随意出入女眷客院？你若真喜欢如霜，大可明媒正娶，何必在新婚夜如此折辱于我，折辱我战国将军府？宁国侯府欺人太甚，我镇国将军府绝非软柿子，我要请父亲母亲做主。拦住夫人，快拦住他！谁敢动我家小姐？将军府欠兵就在门外，我看谁敢放肆！谢南州、沈如霜，这一世我要你们在全京城面前身败名裂！爹娘，请为女儿做主。如姐，我的儿，你怎么这副模样跑出来了？谢世子，他根本没进新房，他喝醉了走错院子，在新婚之夜跟我的庶妹沈如霜圆了房，这不是将我们将军府的脸往地上踩吗？世子若是看中如霜，何不早说，做这一场戏来骗人？什么？新婚夜跟小姨子圆房？这世子爷真是色中恶鬼啊！那沈如霜不是来送嫁的吗？这手段怕是蓄谋已久吧？逆子，你干了什么畜生事儿？还不给将军夫人还有你妻子道歉？妻子，如今只拜了堂，还未圆房，侯爷还是别让世子这般称呼的好。毕竟我家如今会不会成为世子夫人，还难说呢。夫人，刚才二小姐说愿以死护住梁府的名声，大小姐已赐她3尺白绫。二小姐，这里的都不是外人，想必真是世子走错了房，你已死以证清白。在场的贵人们必称你是有骨气的大家闺秀，咱们将军府的脸面可全看你了。你跟着你姨娘学着下三滥的招数，居然是用在自家姐妹身上。你若是无辜的，便用这3尺白绫自证清白。你死后，我将你记在主母名下，做嫡女厚葬。姐姐，你自幼疼我，从不因为我是庶女而看轻。我知道你大婚之夜出现，真是你脸上无光。可是姐姐，妹妹还年轻，还不想死，你救救我！你让我入府来侍候你，不做妾为奴为婢也可以。求求姐姐，姐姐，你不是从小说我们会做一辈子的姐妹吗？是啊，我一直以为我们会做一辈子的姐妹，所以在上一世我从未防备过她。却没想到他处心积虑的就是为了进侯府与谢南州一起夺我世子夫人之位，踩着我的血肉，他们母子坐上侯府主子的位置。可是这一次，我不会让他得逞。如姐，都是我的错，你打我骂我都行，你不能因为我的错就要逼死他。不如让如霜一起进门，姐妹一家也是美事。世子上门求亲时说不纳妾，不收通房，与我一生一世一双人，如今却与别人圆了房，你还想让如锦说什么？既然世子违背诺言，
那我们这门亲事就此作罢。混账！喝了点酒便不知东南西北，居然走错了房。幸亏这女子也是将军的女儿，如果是别人，你要如何是好？夫人，这如霜也是你的女儿。今天的事是南州不对，但是今日大婚，要是说悔婚，对如锦的名声也不好。放你娘的屁！那是世子做下这种有辱我将军府脸面的事，我女儿有何名声不好？既然世子是和如霜圆的房，侯夫人也说了，如霜也是将军府的女儿。既然世子和她有情，不如把婚书改成如霜和世子的，也正合适。反正也已是世子的人了。沈二小姐，你的身份当不起世子夫人。就算是南州的错，但是他进错了房间，相信咱们侯府的下人在每个院子都会有的。怎么没听到你喊叫声？到底是南州走错了，还是你有意让南州走错了？这还有待查呢。夫人明鉴，当时沈二小姐看世子进了客院，我们本来要去侍候她，她给了我们每人10两银子，说让我们给世子煮醒酒汤，再送回新房，就将我们打发了，不许人近身侍候。我们也没料到她能做出这样的事啊！果然淑女好心机啊！谁家小姐身边不带着贴身丫鬟嬷嬷？只有她，独身一个，这不是故意的是什么？父亲、母亲，这门亲事我不会再结，我要回府。我沈风的女儿不受耻辱，这门亲事就此作罢。父亲，你不管如霜了吗？我也是你的女儿啊！难道沈家只有如锦一个女儿吗？我为你挑选过几家好儿郎，你东挑西选，各种不愿意，原来意在世子。既然如此，如今你也心愿达成，你如今是谢家妇，沈家没有你这种自情自念的女儿。来人，把大小姐的嫁妆一箱不少的给我抬回去，谁敢拦，乱棍打死！沈如锦，你别给脸不要脸！离了我，你就是个退婚的弃妇，谁还会要你？这一巴掌是替将军府打你这个背信弃义的小人！谢南州，沈如霜，这只是第一步。我要你们这辈子都只能在泥潭里互相撕咬，永不翻身。将军，如霜呢？她留在侯府了。大小姐回来了，那婚事怎么办？你说怎么办才好？既然事已至此，不如姐妹议嫁，就让如霜嫁过去也一样的。只是她的嫁妆改日补送过去，又是嫁的宁国侯府，将军再多给几台嫁妆便是了，也不会丢了将军府的脸面。如霜娇弱，哪个男人看了不喜欢？我看世子一定是早都看中了如霜，借着机会一亲芳福。将军不如成全了他们吧，如霜也是你的骨肉啊。难怪如霜能做出这样不要脸的事儿来，原来都是你教的吧？来人，将赵迷娘拖到佛堂跪着，不许送吃食和水，让她抄佛经，什么时候静了心，想清楚错在哪里，再出来。如锦，我的好女儿，你日后可怎么办啊？大婚之夜闹成这样，这京城里的唾沫星子怕是要把你淹了。娘亲，您哭什么？现在知道谢南州并非良人，总好过女儿嫁过去深陷火坑后才发现吧。您该为女儿庆幸才是。谢南州与沈如霜早已私下有情，他们掐准了日子，算准了我面子薄性子软，觉得我定会为了名声吞下这哑巴亏。可是我偏不，做错事的是他们，我为何要怕？及时抽身才是女儿最大的福气。前世我被他们这对狗男女害死，
沈如霜那个贱人，在爹娘最痛苦的时候演戏讨好，骗走了将军府所有家产，最后竟把病重的爹娘赶到荒郊别院，害他们急火攻心而亡。这一世，绝不让悲剧重演。父亲，女儿有一言，我们必须快刀斩乱麻，公开与沈如霜断绝关系，将她彻底赶出沈家家谱。这虽然她非我亲生，但毕竟在外人眼里……父亲，以她的行径，若还留着沈家女的名头，日后她在侯府捅出什么天大的娄子，将军府都要被她牵连。必须现在就断个干净。沈氏孽女如霜，私德败坏，罔顾伦常，且非沈氏血脉。今日我沈风代祖宗家法，将其剔除族谱，从此生死福祸，与沈家再无瓜葛。亲家母，前日都是我那逆子糊涂。这不，我们宁国侯府愿意重礼，再聘如锦一次，这诚意京城绝无仅有。如锦妹妹，是我错了，你原谅我好不好？昨日咱们已拜了堂，名义上已是夫妻了，你怎么忍心就这么放弃这桩婚事？谢世子想娶我，那沈如霜呢？你已毁了她的清白，难道不用对她负责？如锦，你愿意接受如霜？他说了，他不要名分，进府为奴为婢伺候你都行。他性子柔弱，绝不会与你争宠，定不会让你为难的。姐姐，如霜日后一定视姐姐为尊，绝不敢有半点忤逆。好啊，如霜，我问你，若你进侯府为妾，我不许你生养，要你喝下绝子汤，你可愿意？可是姐姐，就算我生下孩子，也得叫你一声嫡母，依旧是以你为尊啊。那又如何？我一个庶子庶女都不想看到。来人，端汤。这可是太医开的方子，一服下去，这辈子都绝了念想。嬷嬷，喂他喝。不可以！我肚子里已经有了世子的骨肉！胡说八道！你昨日才成南州的人，怎么可能今日就有南州的骨肉？我与世子早在2个月前就有了肌肤之亲，世子也是因为我有了身孕，才想出原错房的主意啊！不要脸的贱人，就是你带坏了我的南州，放着好好的高门贵女不娶，便要和你这种破烂货凑在一起。嫡妻未进门，嫡子未生，你的庶子想出生，这是乱家的根子。我们宁国侯府绝不可能让庶子先出生。好一个宁国侯世子，庶子都要落地了，还敢骗我女儿进门受辱！沈将军息怒，这如霜好歹也是你们将军府的姑娘，闹大了对谁都不好。夫人说错了，沈如霜如今被逐出了族谱，沈家族谱上再无此。不仅如此，家父已休弃其母赵氏，从此往后，他不姓沈，叫他赵如霜，带着你的聘礼和你的私生子，滚出沈府！我们将军府可没有这样丢人现眼、坏人名节的东西。爹，您不要女儿了，我是您的亲生女儿啊！您怎么能休了姨娘？您这是要逼死她吗？她
要为你生儿育女这么多年，你为何这般狠心？事到如今，也不妨告诉你实话，你并非我的亲生女儿。不可能，这不可能！当年在边关，我的一位同袍战死沙场，临死前，他拉着我的手托孤，求我给你们母女一条活路，给口饭吃便好。我感念同袍之情，为了你的前程名声，对外宣称是在边关纳了你母亲为妾，可谁曾想赵氏贪得无厌，想贪图不该有的东西。原来如此，前世我竟到死都不知道，这个毁了我一生的妹妹，竟然连沈家的血脉都不是。我只恨自己这些年忙于征战，没能对你严加管教，竟把你养得如此心术不正、自私恶毒。我真是愧对你死去的生父。不，爹，你在骗我，对不对？你是为了姐姐才故意这么说的，对不对？如今你也算成亲了，我会给你母亲赵氏安排一个小院子养老，但她从此不再是我沈家人，沈家族谱上更无你沈如霜的名字。从今往后，你们母女好自为之。好啊，闹了半天，竟然是个没名没分的野种。谢南州，瞧瞧你找的好女人！我以为她是将军府二小姐。上这边好了。姐姐，如姐，这又是从哪儿冒出来的村妇？怎么在这儿乱认亲戚？这位应当是宁国侯府的世子夫人。哦，瞧我这记性，宁国侯府似乎并未正式迎娶，那便只是世子的贴身妾室吧。什么世子夫人？我听母亲说，侯夫人正到处托媒人给世子交看心腹呢，要娶正经八百的嫡出千金。那世子莫不是瞎了眼，放着如锦这样的人间富贵花不要，竟要个这般低眉小眼的？哎呀，人家虽没名分，可手段高啊，没见肚子都这么大了吗？如姐，几个月不见，你过得可好？世子请自重，我好与不好与世子再无半点干系。如姐，我错了，我真的错了。放开！我原以为我喜欢的是如霜那种柔情蜜意，可我现在才知道，那全都是他的引诱。他利用我嫁进侯府，他贪慕虚荣，自私自利，哪经你半分贤惠大方？如姐，你才是真正的侯府主母，只有你配站在我身边。世子这话说的有趣，当初是谁在红绸两端牵错了手，却还要怪红绸太长？是谁在洞房花烛夜舍我而去，却还要怪我不够包容？我只是一时糊涂。世子，你可是要当父亲的人了。赵如霜肚子里的孩子，每日每夜都在盼着你这个父亲垂怜呢。我可以不理那个野种，只要你回来，我立马把他赶走。世子，这世间最没用的就是后悔二字。沈如锦，你不嫁给我，京城还有谁敢娶你？你可是跟我拜过堂、进过洞房的女人。只要我对外放出风去，说我早已行了周公之礼，你就是双破鞋。我看这天下哪个男人敢要你这残花败柳？
这种男人，简直丢尽了天下男人的脸。林将军，你怎么在这儿？你把他打晕了，是要如何收场？行了，一会儿冷透了，他自然就醒了。酒后失足，喝醉无事。去，把世子酒醉昏死在后院湖边的消息，不经意地传到沈如霜耳朵里。记得动静要小，鱼儿要真。是。郡主，如锦方才想起，听闻府上引进了圣上御赐的双色荷花，不仅并蒂双生，颜色更是奇绝。不知今日如锦是否有这个眼福，能得郡主恩准赏鉴一番？到底是如锦最懂我，那双色荷花确实是昨日刚开的。哎，我跟你们说呀，这可是祥瑞之景呢。走，姐妹们，随我一起去瞧瞧。走，咱们一起去。这是什么声音？世子，你母亲不让我见你，如霜真的好想你。如霜过得好苦。我的心肝儿，我这不是一直找机会见你吗？这下总算见到了。世子是不是不要如霞了？是不是要娶别的女人了？什么女人能越过你去？你这身子柔弱无骨，像个小妖精，怎么怀了身孕反倒更勾人了？还请世子怜惜，如霜肚子里还有孩子，世子要清醒。来人，把里面这对不要脸的东西给我拖出来！世风日下，光天化日，你们怎么敢？哎呦，瞧瞧这副德行，这谢世子也太不挑地方了。这侍妾还挺着大肚子呢，竟也下得去手？什么世子夫人，这就是侯府里那个自甘下贱的狐狸精！在人家郡主府的赏花宴上做这种安杂事，宁国侯府可真是好家境。孽障，还不赶紧把衣衫穿上！丢人现眼的东西，马上给我回府！母亲，我是冤枉的。方才有人在后院暗算打晕了我，我醒来时便发现衣服全湿透了。如霜是心疼我，才用自己的身子替我保暖。是沈如锦，一定是他。方才只有他在后院见过我，定是他因爱生恨，设计打晕了我。什么？沈小姐打晕他？这怎么可能？是怎么疯了？郡主，请为如锦做主。如锦方才一直陪在郡主身边说话，我怎么可能分身去后院打晕世子？而且如锦不过一介弱女子，世子三番两次在大众广听之下羞辱于我，请郡主为如锦做主啊！你放心，本郡主为你做主。今日如锦确实一直在花厅陪我们聊天，在场所有人都可以作证。世子真好意思，说一个千金小姐打晕他，他怕是自己身子虚，在这找借口呢。我晕倒前，迷迷糊糊听到他叫凌将军，他肯定是在这里私会情人，被我发现了，想杀我灭口。如锦啊，你是不是做了什么不能见人的事儿，被南州撞见了？否则他也不会说出这种话呀。世子喜欢与人私会，便要把脏水往我身上泼吗？说世子和侯夫人拿不出证据，如锦便是告到殿前，也要讨个清白说法。世子说沈小姐叫了一声凌将军，
今日在宴上姓林的只有本将一人。世子是在说我吗？骠骑将军是镇国将军麾下的人，你与沈大小姐勾结在一起，不是很正常吗？如若我与沈小姐当真有些什么，就凭你方才这些污蔑她的话，本将今日便可杀了你。你该庆幸，我还未请得赐婚的谕旨。等圣旨一下，你那双眼睛若敢再往沈小姐那儿看一眼，我都亲手挖了它。本将要打你，向来光明正大，绝不偷偷摸摸，就像现在这样。救命！救命啊！南州，快救世子啊！世子，你别有事！你要杀毒回来了怎么办？救人可以，别弄坏了我的荷花。谢南州，这只是第一脚，这一世我要你尝尽什么叫众叛亲离，求生不得。我们小姐可是要嫁进宁国侯府的，还不把首饰全拿来挑？小姐能嫁进侯府，真是好福气。只是听说那府里有个宠妾，庶长子都要出身了，就怕日后生下长子，更不把主母放眼里。世子，我女儿为你生儿育女，都要生产了，长孙生母居然没名分，你们没良心啊！这婚不结了，走！李大人息怒，只是一点心意，婚事千万不能退啊！要嫁可以，但庶长子绝不能生，否则婚事作罢。如霜，我知道你向来听话，你乖乖把药喝了，等主府进了门，我们还会再有孩子，到时候我答应你，娶你做平妻，可好？不要，世子，孩子已经快出生了，求你让我生下来好不好？你何苦如此？你如今只是妾，主母未进门，你如何能生？这岂不是让侯府成了全京城的笑话？如霜，我日后一定好好待你，放心。在你怀里的国我才是世子夫人啊！那如霜姨娘呢？叫她来拜见主母。给夫人请安，奴婢特意为主母煮了补汤，祝夫人和世子早生贵子，举案齐眉。都说你极受宠，看着倒还懂规矩。夫人，这茶汤是姨娘的秘方，喝了必得子的，望夫人日后垂怜。肚子，我的肚子好痛！来人，快传大夫！好痛！我的肚子，救命！世子，夫人大出血，怕是保不住了。没用的废物！若是夫人有半分差池，我要你们全家陪葬！如霜，你这个贱人竟敢在茶里下毒，我要你碎尸万段！如霜，滚出来受死！你这蛇蝎心肠的毒妇，躲在哪儿了？怎么会？你怎么敢死？竟还想咒我！如霜，你给我活过来！这白绫是沈如锦送的，是他算准了一切。沈
如今你到底还要毁掉我多少东西？啊！世子，节哀。李小姐体内的剧毒名为绝子汤，毒性极其猛烈，能治好的，对不对？她还年轻，侯府不能没有嫡子。此毒已入包公，夫人此生绝无再受孕之可能。断了，我们侯府的香火断了。沈如锦那个扫把星走了，怎么又招来如霜这个讨债鬼？绝子汤，你竟然随身带着这种东西！如霜，我对你宠爱至极，你为什么要害我？谢南州，你以为我真的爱你，不过是借你的事杀沈如锦罢了。既然沈如锦没死，那我就毁了你谢家最后的指望。算计，全都是算计！我堂堂侯府世子，竟然被两个女人玩弄于股掌之间！不对，这种感觉和夫人中毒时的症状为何如此相似？世子，这酒里掺了和世子夫人体内一模一样的红粉剧毒，本世子也中了毒。世子，此毒专毁人精气根基，您中毒已深，恐怕从此再无子嗣之能了。你说什么？我儿正值壮年，怎么会？侯府彻底断后了。如霜，你不仅害了我的嫡子，竟连我也要废掉！沈如锦，是你对不对？是你把这毒物给了如霜，是你借他的手要灭我谢家满门！如锦，你好狠的心！你明知道如霜心胸狭隘，故意引他发疯，你要看我断子绝孙！世子，不好了！厉官人带着兵马往咱们府上杀过来了！沈如锦，我绝不会放过你！谢南州，滚出来给老子个交代！李大人，这是侯府，岂容你如此放肆？放肆！你纵容贱妾毒害我女儿，让她终生不孕，这笔账怎么算？那毒妇已经自尽了。死了？死了也要拉出来鞭尸，给我砸！这种害人的畜生也配设灵堂？给我拉出来！住手！他好歹是侯府的人，滚开！这种脏东西留在府里都嫌晦气。这不是侯府那个姨娘吗？我的如霜，你们不得好死！完了，全完了！不仅是子嗣，连侯府的名声也彻底毁了。谢南州，咱们金銮殿上见！不告到你谢家抄宅灭门，老子不姓李！我的儿啊，身家嫡女不要的男人，我费尽心思让你嫁进来，本以为是富贵，没成想是催命符啊！
谢家薄情，沈如锦阴狠，你们都该死！我要你们血债血偿！赵姨娘，我家小姐说了，沈谢两家恩断义绝，这口薄关算是全了你们母女最后一点血缘，从此死生不相欠。施舍，他沈如锦害死我女儿，现在来施舍一口棺材，好一个两相抵消！小姐，棺材送到了，赵姨娘看起来已经疯魔了。疯了也好，恨也罢，前世他母女欠我沈家的血债，今日算清了。至于以后，他若敢来，我便一并送他上路。谢南州，如霜已死，接下来的侯府，你还能撑多久？李家状告宁国侯府，皇上召谢上子御前对质。皇上明鉴，宁国侯府世子谢南州宠妾灭妻，纵容毒妾，暗害老臣之女，致其终生不孕。此等罔顾法纪，灭绝人伦之徒，恳请皇上重惩。皇上，臣确实不知那毒妇竟敢如此大胆，臣也是受害者啊！若非你纵容，他一个小小贱妾哪来的胆子？你谢家想断子绝绝，谢家别拉上我女儿垫背！谢南州，你身为侯府世子，连内宅都管不明白，闹出这等丑事，简直丢尽了皇室颜面。侯门深似海，毒酒入心肠。宠妾杀嫡妻，谢家无后光。这谢世子平日里瞧着人模人样，没想到是个绝图头。谢南州，前世你让我沈家名誉扫地，今生我要让你在全京城的唾沫仙子里跪着求生。滚！都给我滚！我是世子，我是宁国侯世子。什么世子？连种都没有的废物，也配叫世子啊？宁国侯世子谢南州接旨。奉天承运，皇帝诏曰：宁国侯世子谢南州德行有亏，治家不严，宠妾灭妻，致李氏之女终生受损，不仅令祖宗蒙羞，更损皇室颜面。现准许李氏退婚，宁国侯府需赔偿李家白银10万两，铺面20间，另革去谢南州身上一切差事，终生不得入仕。钦此。终生不得入仕，我的前程全毁了。10万两白银，这是要掏空我们的家底啊！谢南州，这只是利息，你谢家断子绝孙，便是老天给你的报应。终生不得入仕。谢南州，前世你为了那点权位，不惜践踏我沈家百人性命，今生我就先断了你的青云路。若非沈如锦当日退婚，若非他引如霜入局，我何至于此？儿啊，快想想办法，府里没银子了。办法，我有的是办法。
沈如今，你毁我前程，我要你拿命来填！侯爷，快请郎中，快呀！父亲，完了，全完了！父亲中风，侯府最后的一棵大树也倒了。在哪儿？在哪儿？在哪儿？郎中说要用老身吊命，要不的人不给赊账了。去，把沈如锦留下来的那些头面玉器全拿去当了。夫人，那些多半是以前世子为了充门面背地里换掉的仿品啊。管他是真是假，只要能换钱，统统拿走。沈如锦，你既然已经走了，为什么还要把我们害到这个地步？快瞧啊！堂堂侯府竟然沦落到变卖钱夫人的假货来买药了！这哪是侯府，分明是京城第一笑话！沈如锦，这一切都是你设计的，对不对？如锦，我知道错了，是如霜那个贱人害了我，是侯府对不起你，求你帮帮我。父亲中风，等着吃药，只要你肯回来，你还是世子夫人。世子夫人，谢南州，你是不是忘了，你已经被革职夺爵，如今不过是个断子绝孙的废人。不，如锦，我们当年的情分。情分？你配提这两个字吗？大胆狂徒，竟敢惊扰大小姐！瞧瞧，这不是那个宠妾灭妻的谢世子吗？什么世子？现在就是个纠缠前妻的无赖，真丢人！谢南州，看你一眼，都嫌脏了我的眼。如锦，你毁了我的一切，我绝不让你好过！只要杀了你，只要毁了你，这一切都会结束。你该跟我一起下地狱，而不是在这里享受荣华富贵。最近总觉得附近有股酸臭味，莫不是哪来的流民？这可是大将军府，谁敢在这儿撒野？再看到，直接乱棍打死！小姐，那谢家废人已经在外面守了整整3日了。既然他想玩，那就带他去个更有趣的地方。您的意思是，这京城太太平了，不适合他这种疯子。带他去千金阁，让他见识见识什么是真正的倾家荡产。谢南州，你想守着我，那就让你守到连侯府最后一块砖头都保不住。大，全是大的，我一定会翻本儿！怎么可能？我明明跟了3日，沈如锦进出这种地方，运气绝不会这么好。世子爷，想回本，这儿有一条路子，不看官职，只看地气，借多少有多少。借，给我借！只要我赢一回，就能让沈如锦跪着求我。世子爷，这上面可是写清楚了，利滚利。若是还不上，这宁国侯府最后的宅地，可就归我们了。
少废话！老子是世子，这区区宅地算什么？只要赢了沈如锦那毒妇，我什么都有了。谢南州，前世你用权势逼我沈家走投无路，今生我就让你亲手卖掉祖宗基业。谢南州，白纸黑字，侯府祖宅已经是我们的了，限你3日，全家滚蛋！不，怎么会这样？我明明看到如锦赢了，我是被套进去了！我的如霜在乱葬岗受冻，你们却还想守着这破宅子死等死。沈如锦、谢南州，你们谁也别想好过。这把火烧了你的温旁，沈如锦，咱们没完！沈如锦，这京城我不待了，可我定会回来找你讨命！走水了，快救火啊！那是方家庄的偏房啊，全没了，全烧干净了。宅子抵了高利贷，偏房又遭火灾，这侯府当真连最后一点遮羞布都留不住了吗？沈如锦，这京城是你的天下，可天下大得很，咱们山水有相逢。谢南州，期限已到，这宅子如今归我们东家了。你们这是抢劫，这是御赐的府邸。御赐？你儿子亲手按的红手印，天王老子来也得认账。给我封门，屋里所有值钱的东西通通抬走。100年的侯府，竟然让这败家子儿一夜之间赌光了，这就是报应！宠妾灭妻，连祖宗基业都保不住，谢家算是彻底完了！哈哈哈哈！沈如锦，我还没死，我一定会让你付出代价！报！骠骑将军凌炫凯旋入京！快看，那就是西北战神凌将军！凌炫不过是个沙客，凭什么受万民敬仰？如锦，前世我来迟了，只能看着你死在那冰冷的地牢。这一世，我绝不许任何人再伤你分毫。西北捷报已成，本将第一站不入宫，只为沈小姐而来。沈小姐，我来娶你了。不可能，他是疯了吗？如锦，侯府欠你的命，我
你一笔一笔讨回来。林将军今日在府门前如此行径，就不怕圣上猜忌，文官口诛吗？怕。前世我在这西北边陲受召不还，错过了救你的最后时机，那才是真的怕。你说什么？如锦，你死后，我屠了侯府满门，亲手砍下了谢南州的人头。我在你坟前哭坐了7天7夜，才等来这场重生的机缘。谁若敢动你，我便让这京城变成第2个乱葬岗。林玄，谢家已经快倒了，谢南州现在活的连条狗都不如。死？太便宜他了！我要让他看着你荣光登顶，看着他自己如何烂进泥潭。本以为这局棋只有我一人在落子，没想到他竟跨越了2世，只为做我手中的剑。你们瞧见没？那林将军怕是常年在西北，连眼光都坏了，竟然看上沈如锦那个退婚货。可不是嘛，被侯府扫地出门的东西也配谈婚论嫁？林将军不过是图个新鲜，没准哪天玩腻了，直接就把他扔回将军府了。刚才是谁在说退婚货？林将军，臣女只是随口一说。随口一说？沈小姐轻遇其容尔等玷污。谁说如锦是退婚？分明是谢南州那渣男无德，是如锦亲手休了他。从今往后，谁敢再议论如锦半个字，便是与我西北3000铁骑为敌。林将军，这份礼如锦收下了。明日御花园赏花会，我要让所有人都知道，你沈如锦是我凌霄唯一的将军夫人。沈小姐如今真是好福气，竟能让林将军自降身段。自降身段谈不上，林将军只是懂得什么是真正的明珠，什么是地上的烂泥。谢南州，这种场合你竟也敢潜进来，真是不知死活。以后是好多什么事啊？沈如锦，你毁了我的一切，今天我就让你当众失真，当众失真，看凌轩还要不要你这个残花败柳！前世你给如锦灌毒，这一世你也尝尝这滋味。把门锁死。谢世子不是想要清白吗？本将送他一场大礼。是。谢南州，这地狱你一个人慢慢待着吧。皇上正欲往这处赏花，去，让大家都来瞧瞧这雅兴。谢南州最重名声面子，如今在这御花园里丢尽颜面，怕是比杀了他还难受。这是他应得的。何人在宫中如此放肆？给朕把门撞开！畜生！谢南州，你竟敢在御花园私通内侍，秽乱宫闱！
来人，剥去谢南州最后的一层皮，打入天牢。朕再也不想看到这等肮脏之物。皇上，西北已定，臣不求万户侯，只求皇上成全臣的一片初心，赐婚沈家嫡女沈如锦。林清少年英雄，沈清教女有方，这对佳偶朕准了。奉天承运，皇帝诏曰：兹闻沈氏如锦品貌出众，特赐婚骠骑将军凌玄为正妻，则即日完婚，钦此。臣谢主隆恩。谢世子，皇上刚才下旨，把沈大小姐许给凌将军了。那场面才叫气派！凌将军为了求亲，把西北的宝贝全搬来了。她是我的，沈如锦是我的近亲。凌兄，你凭什么抢我的东西？啊！我错了，如锦，你回来，我才是世子。那是西域的冷玉屏风，还有那一整箱的东海明珠。何止这些，凌将军连西北6城的商贸全都写进了聘书。哈哈哈哈哈哈！凌将军，你这礼未免也太重了些。沈公，如锦在臣心中重千金，这些身外之物不及他万分之一，且西北6城之令，往后皆归如锦掌管。如锦，西北6城，往后你便是唯一的主人。凌轩，你把这些都给了我，圣上那边……我说了，前世我没能护住你，这一世我要让全天下的人都仰望你，再没人敢轻贱你半分。谢家世子怕是把肠子都悔青了吧？放着这等福星不要，落得个身败名裂。锦儿，娘一直担心你被谢家那糟心事毁了一辈子。看到林将军如此待你，娘这颗悬着的心总算能放下了。哪怕是折了寿娘的寿，只要你能遇到良人，娘也甘心。娘，胡说什么呢？您不仅要长命百岁，还要看着锦儿如何风光出嫁，如何掌管西北。前世我自轻自便，连累父母为我蒙羞受辱，这一世我沈如锦要成为你们最大的骄傲。娘，我们全家人都要整整齐齐、平平安安的享福。沈姐姐，若非你暗中周旋，我怕是只能死在谢家那个泥潭里了。李妹妹客气，互惠互利罢了。你再嫁的人选，我已替你相看好了。李妹妹，这是当朝新贵嫡次子，为人方正，府内简单。你父兄已然同意，只等年后定亲。姐姐大恩，李家没齿难忘。名声是给别人看的，日子是过给自己的。李大人在户部多年，还请多多照拂我沈家。姐姐放心，
施恩李家不过是布下人脉网的第一步。谢南州，等我大婚之日，便是你在泥潭里彻底窒息之时。大小姐，将军在军营等候多时，请您即刻动身。今日请沈小姐前来，是为肃清军中积弊，往后凡粮草调破、后勤军需，皆由沈小姐核准。将军，打仗是男人的事儿，让一个娇滴滴的大小姐管账，怕是不妥吧？王弼将，上月运往宿州的草料3000担，实际入库只有2600，差额的400担。是进了马肚子，还是进了某些人的私库？不仅如此，这寒衣的棉絮掺了芦化，长枪的枪头脆如薄纸。你是觉得林将军的刀不够快，还是觉得我沈府的女儿不识货？王弼将，你还有什么话说？拖下去，按军法处置。将军，赵姨娘出现了，她正带着一批人往京城送一箱贺礼。这毒药名为红颜枯，只要在沈如锦婚礼的合建酒里撒上一点，她便会全身溃烂而死。姨娘放心，侯府被抄，我们这些远亲也断了生机。只要能除掉那个贱人，重振侯府，我们万死不辞。赵姨娘果然没走远，她勾结了谢家那些不安分的远亲，正密谋在后天的婚礼上下毒。哼，我原以为她会一直躲下去，没想到她竟赶着来给如霜陪葬。禀大小姐，他们已收买了负责婚宴酒水的采买，准备在合卺酒中动手。我这就带兵平了那处民宅。不，既然他这么想送贺礼，那我们就将计就计。大小姐，大婚当日人多眼杂，若是真出了差池，前世我死在谢家地牢，这一世谁也别想在我的婚礼上动土。赵姨娘，你欠我娘的命也是时候该还了。赵姨娘，我会让你知道什么叫真正的自食其果。去，把这坛加了料的酒送回他们藏身的那处民宅。事情办妥了，妥了！那坛毒酒已经进了沈如锦的酒窖，这坛是小的特意带回来给姨娘贺喜的。好，沈如锦，你大概做梦也想不到，你大婚之日就是你暴毙之时。如锦，那坛酒已经送回去了。赵姨娘现在恐怕已经尝到了她亲手调制的滋味。以彼之道还施彼身。沈如锦，你竟然！
毒酒的味道如何？前世你在我娘茶里下毒，让她缠绵病榻而亡，可曾想过有今日？那是他活该，他占着主母的位置，我只是拿回我的东西。拿回你的东西？这一世，我让你死在自己最得意的毒药下，也算全了你的名声。沈如锦，我在地狱等着你和谢南城。他要让你失望了，谢南州正烂在天牢里求生不得，而我明日便会风光大会。你欠我娘的，这辈子还清了。大小姐，宫里的绣娘送嫁衣来了，请您试穿。知道了，且候着。谢南州，这件血衣我留到今日，只为时刻提醒自己，在那冰冷地牢里，我是如何一寸寸断了生机。前世种种，随着这堆烂布彻底散了吧。从今往后，我沈如锦只为自己而活，只为沈家而战。动作快点，明日大婚不能出半点差池。咱们锦儿总算是有好日子过了。父亲，母亲，锦儿，这凤冠城，明儿个要撑起沈家的门面，林将军那般护护你，娘总算能睡个安稳觉了。娘，沈家只会越来越好。手掌都麻利点儿，林将军的迎亲礼已经入城了，莫要误了吉时。这才是真正的豪门大婚啊！世子爷，凌将军说了，明儿个是沈大小姐的大喜日子，您这位故人得去讨杯喜酒喝。我不去，我不干，他是我的。走吧，这可是凌将军专门为您留的好位置。那么，那官府本该是我的。沈如锦也是我的。如锦，西北三军为证，江山为媒。今日我来娶你了。如锦，我是谢南州啊，我们才是一对儿。如锦，你真美，跟我走，我们重新开始。重新开始？前世你在地牢灌我毒酒时，可曾想过有重新开始的一天？谢南州，睁大你的狗眼看清楚，今日是如锦的大婚，而你只是这路边的一滩烂泥。走。凌轩，你抢走了我的如锦，你不得好死！抢？谢南州，你似乎忘了，是你亲手将他推向深渊。这一边是还你前世杀他满门之仇。
这一边是还你前世辱他清白之恨。其实本将没告诉你，我也记着前世。那一夜你灌他毒酒，我随后就血洗了侯府。这一世，我要让你活着看他受尽万民敬仰。带下去，别让这丧家狗的血脏了夫人的红绸。是。红的，全是红的。如姐，你穿红的一定好看。如姐，你穿红的，咱们成亲吧。如今成亲了，新郎是我，我是侯爷，我是未来的权臣。地牢，毒酒。如今是你给我准备的喜酒吗？好喝，真好喝！一拜天地，二拜高堂，夫妻对拜。礼成，送入洞房。如今，这一刻，我等了2世。前世债，今生了。林将军，余生请多指教。不只是余生，上穷碧落下黄泉，你只能是我的妻。如今，这远山梅，还是我为你画最合适。林将军在战场上杀伐果决，没想到拿眉笔的手也这么稳。战场杀敌是为了护你，如今为你画眉，是为了留住这一世的安稳。在干什么？在看着繁华背后的余孽。林轩，谢家的人现在如何了？侯夫人流落街头乞讨，谢南州疯疯癫癫，每日在垃圾堆里找食，嘴里还喊着他是世子。他们的痛苦才刚刚开始，而我的幸福才刚刚拉开序幕。给点吃的吧，我是侯爷夫人，我儿子是世子。什么侯爷世子？滚远点，别脏了地儿！我是侯爷，我是侯爷。如姐，你快回来伺候我。如今，若是觉得碍眼，我让人将他处理了。不必，死太便宜他了，让他在这京城最底层烂着，才是对他最大的惩罚。夫人真是活不得在世。大家慢点吃，今日管够。
给我，我是世子，你们都要伺候我。拿稳了，别洒了。他已经彻底不认识你了。认不认识又何妨？他以前看我是掌中玩物，现在看我是施州恩主。这世间轮回，最是公道。皇上的旨意下来了，是要调你回西北吗？京城虽繁华，却是吃人不吐骨头的权力漩涡。我向皇上求了外放西北赴任，那边的3000铁骑是我的，6成商贸权是你的。离了这京城，天高地远，再无人能以此地的规矩束缚你。如今，西北风沙大，但也最自由，在那里，你可以骑马，可以管账，可以做任何你想做的事。去西北，是我前世临终前唯一的愿望。这一世，我只想带你去看看大漠落日，避开这朝堂纷争。林将军，你这是在向我许诺余生吗？不只是许诺，是我的命。你去哪儿，我就去哪儿。这京城的污糟气我也待够了。既然西北广阔，那我们就去闯一闯。锦儿，这一去西北，山高路远，娘这心里总觉得空落落的。娘，西北虽远，但有林将军护着，女儿在那儿比在京城更自在。锦儿，这是我沈家暗中执掌的私兵印信，你带去西北，若遇变故，见印如见我。林将军，我沈家唯一的女儿交给你了，去吧。莫要在这京城的方寸之地消磨了志气。如今行囊都妥当了，明日一早我们就启程。临走前，我还要做最后一件事。你是说沈府内宅那些还未清干净的渣子？既然要走，自然要走得干干净净。那些潜伏在阴影里试图算计我父母的人，一个都不能留。我明日便离京赴西北。你们以为趁我不在，便能继续给谢家那残存的势力递消息，算计我父母？大小姐，这是从他们房里搜出来的。这几人不仅偷传府内虚实，还暗中在夫人的安神药里掺杂劣质药材。我沈府待你们不薄，既然你们想卖主求荣，那便去牢里和你们的主子团聚吧。娘，府里的钉子我都拔干净了，往后您和爹只需在京城颐养天年。锦儿，爹原以为你只是性子变了，没成想你考虑得如此周全。前世女儿没能护住家，这辈子不管我去哪儿，这沈府必须固若金汤。有埋伏，护住夫人！沈如锦，拿命来！谢家雄出的狗，果然只会在背后乱吠。谢南州竟然还留了这些死士，想必是谢家远亲最后的挣扎了。只要有我在，这世间再无一人能伤你分毫。
如今，谢家最后的一丝根基，今日也彻底断了。这些是谢家最后的余孽了。如今，过了前面的界眉，我们就彻底离开京城的管辖范围，进入西北的道路。这一路走来，总算清干净了。这京城的泥淖，多待1秒都让人窒息。将军保重，夫人保重。前世我死在无人知晓的阴暗地牢，今生我在这万民跪别中，堂堂正正的去活我沈如今的人生。如锦，你可后悔？这一去，或许数年都见不到京城的繁华。繁华？我看那满城都是白流和毒酒，快些赶路吧，我想听西北的风声。如锦来接我了，他坐着大红花轿接我去当侯爷了。这谢家的废人真是彻底疯了，天天对着河水叫唤。如锦，你不能丢下我，我是世子，我是你唯一的夫君。别走，带我一起走。京城旧事，今日彻底了断，往后是属于我沈如锦的自由。这便是西北的风，虽凉，却透着一股说不出的快意。京城风软，西北沙硬。如今，此地不比京城繁华，唯有这一望无际的自由。那繁华之下尽是安啊，倒不如这大漠黄沙来得干净痛快。末将参见将军，参见夫人。诸位快起！从今日起，我沈如锦便与诸位共守着西北边关。西北6城是你的，3000铁骑是你的，我也是你的。如今，我们要在这里活出个样来。我从未觉得自己如此活着。前世的沈如锦已经死在那条护城河里了，现在的我，才是真正的我。天高任鸟飞，海阔凭鱼跃。谢南州，你至死都在方寸之地挣扎，而我已见到了真正的乾坤。这种子是我从京城带回来的耐旱种，明年水渠挖通了，这片荒滩就能变成粮仓。夫人，您不仅给我们免了租税，还亲自教我们种地，您真是我们的救命恩人呐！西北不该只有风沙和白骨，我要这6城百姓都能吃上白米饭。参见夫人，多谢夫人赏茶。如锦，你那屯田法子真神了，将士们现在不仅能练兵，还能吃上自家种的菜，军心从未如此稳固。将军练兵守国门，我自然要管好大家的胃。这西北，咱们军民是一家人。有妻如此，夫复何求？如锦，你看，这大漠孤烟，才是这世间最干净的景色。林叔，谢谢你带我来看这万里江山。江山虽美，却不及你万一。如锦，
我守了你2世，这一刻才觉得你是真的属于我了。谢南州想要权，赵姨娘想要财，可他们到死都不知道，这世间最珍贵的是这一份握得住的自由。他们已入地狱，而你我终在云端。林璇，明天我想去巡视6城的边贸集市，既然要做守护神，便要做得彻底。夫人所愿，便是我3000铁骑所向。夫人，若非您重修商道，平定流匪，我们的商队绝不能活着到这儿。这宝石是献给夫人的谢礼。沈某既受命管辖6城，保境安民是职责。宝石你带回去，多带些良种和药材来，那才是西北最需要的。如锦，你瞧，你本就是翱翔9天的凤，京城谢家那方寸之地，如何困得住你？如锦，如今西北6城的岁入已抵得上京城半年的国库收入了。沈会计，该歇息了。权力握在手里去救人，竟比杀人更有力。前世我死守着那点微不足阻碍的情爱，真像个笑话。那不是笑话，是你的劫。如今，谢南州赵姨娘，他们都已成了历史的灰烬。从今往后，这西北的每一寸土，都刻着你沈如锦的名字。真美。凌轩，谢谢你带我逃离那座围城。如锦，我也要谢谢你。前世我图见侯府却救不回你，是我一生的恨。你说，谢南是死的时候，他在想什么？他在想，如果重来一次，他一定不会放开你的手。可他不知道，有些机会，错过了就是万劫不复。林将军，今日巡视赛马如何？输了的人罚去给将士们搬3天的草料。夫人有此雅兴，末将岂敢不从？驾！重生一世，不为复仇而活，只为活出自己。京城的沈如锦已经葬在过去了，活着的是这大漠沙海中最自在的灵魂。